大家好，欢迎收听老范讲故事的 YouTube 频道。今天我们又请到了加拿大的 Indigo。 我们两个的节目呢，每一次开发者大会或者有一些重磅的爱产品科技产品发布的时候呢，我们总会凑在一起跟大家聊一聊。特别是上一期的节目效果非常好，很多人说，虽然长了一些，但是干货实在是太满了，所以大家很喜欢咱们两个在这块进行碰撞。今天呢，我们来聊一聊微软的 MS Build， 它是微软的开发者大会到底都发了些什么东西。而且微软到现在为止是全世界市值最高的公司，老大，对吧？超过苹果也是有一段时间了。那么它的开发者大会到底都讲了些什么？那除了前面我们讲这个 Copilot 加 PC， 因为我还专门录了一条 Copilot 加 PC 的，反正是吓坏我了。其他的是什么？因为他们反正发了很多东西，这种开发者大会发的东西都非常多，你都看到了些什么呢？微软的实际上我是断断续续看的，当时是有事儿，我就没有像 Google 那样子完整的看完，我也后来看了一些总结嘛。对，因为当时我也发了两条，其实头一天就发了一些预告了，第二天的 CEO 上来做了一个陈述，做了一个 Opening Keynote 是吧 ？MS Build 的这个后面就发了很多是关于和开发者及和云计算平台的发展相关的。其实我觉得头一天印象就很深刻了，大家看到了 Windows Copilot 是吧 ？Copilot 升级。对，这个 Copilot 升级完了之后，就跟 ChatGPT 的 Mac 版是一样的。当时我发了一下 Twitter 说，我说这个为什么 OpenAI 没有发 Windows 版，因为 Windows 人家自己做的。这两个公司之间关系很微妙，对吧？是 OpenAI 和微软看上去像一家人，但实际上是两家人，对，分得挺开的。Windows Copilot 那基本上大家看过 Mac 版的那个，上次我们分享过，对不对？能够完成这个屏幕的抓取，帮你一样的这些工作嘛。之前那个 OpenAI 在 ChatGPT 在 Mac 上演示功能都有，而且 Windows 还上了一个很好玩的功能，第二天发布的，发了一个 Recall， 对不对？这是大家好像反响最大的一个功能，好像在讨论。是这个功能呢，我想想是之前有个叫 Rewind 啊、用过没有？我用过，我后来我卸载了。我是一个比较忌讳有一个程序在我的电脑屏幕给我录屏。我总觉得我不需要，我感觉我需要总结的时候，我自己拍个屏或者我自己存一下就好了。我不需要你跟我看着我的屏幕干这个所有。我觉得这个太怪了，但是可能有人需要啊，特别是某一些工作场景的时候需要。公司是吧？发现这个员工每天说有好好干活啊，我给你装一个。对不对？报告给老板，这哥们儿每天写了多少程序，干了多少文档，是吧？高级监控功能，这有好有坏吧？我觉得怎么说呢？而且微软强调了一下，他没有录屏，对，他是把这一个上面的屏幕上这段时间的摘要给存下来了。他让你放心，他没有 record 屏幕，他把这个存下来，理解你在做什么，拿这个上面啊，这个就和之前的 UI 不一样。对这个事情呢，等于是马斯克出来喊了一嗓子，说我第一时间会把这功能关了，太假了。对，国内是周鸿祎也出来喊说这玩意儿哪还有隐私啊，这不就没有了，对吧？对，刷着黄推是吧？都看到了。对，是，对，这个时候我觉得但是微软出来解释了，说他们逻辑确实是没有录屏，他在截屏产生摘要解释，把最终的压缩了，就跟那个大家都说 Tesla 把视频上传给服务器了，其实 Tesla 并没有干这个事情。你想想看，他不可能用他这个车上这么慢的这个3G或4G 网络把那么多视频高速传到服务器上去，没有，他的本地压缩了之后，用他那个算法，这个 NeRV 算法之后变成了一个叫做 3D 数据流供训练用的。除了这个之外，他现在自己应该也是发了一堆模型，他发了这个叫什么来着 ？Phi 是吧 ？Phi 对 ，PHI Phi 杠 three 啊 ，Phi 杠 three 看见杠 three 杠 V 啊 Vision 就是开源的小参数的少参数的多模态模型可看的。对，微软的逻辑我觉得可以的，因为微软其实它一直它的 AI 的 model 这生成式 AI 的研究部门其实一直在干两个事情，一个是呢拼命拿最好的合成数据来训练最好的小模型。我昨天发了推，去年年底的时候 OpenAI 研究员写了一个博客特别搞笑，他进去工作了一年之后，他发现了所有的模型只算是用 transformer 架构的，当你的模型架构已经达到一定的，当然这个架构得进到一定水平啊，进到这个梯，进到第一梯队之后呢，那剩下的都不是模型本身的水平，就是数据集的水平了。同样架构下面叫 Gemini 数据集 ，OpenAI 什么 GPT 数据集，什么数据集，对对对，希斯克数据集。那么微软的干的事情，马奈就是优化的合成的适合于小模型训练数据。微软一直在干这个研究，他们想用最少的、最小的数据集、最少的参数来追现在最好的开源模型的效果。对，这是他的一个目标，这个产品的目标就是这个，因为他为了让这个东西能够在终端上跑嘛。对，其实微软还有一个秘密他没说的啊，那是被人挖出来的，他也在搞大模型的。是，对，在搞大模型，就是做完全对标 GPT 4的或者下一个 GPT 5的。对，所以这两个为什么微软要搞什么 Stargate？ OpenAI 宣布说是要跟微软一块合作，
但搞这么贵，$1000亿的这个数据中心，可能估计以后70%-80%都是微软自己用的。那个 OpenAI 想用也可以，接着拿股权来换。对对对对对，这两个公司后面的戏很多的。对，我们比较一下，比如说 ChatGPT 4o 和这个微软给我们看到的 Recode。其实 Recode 的这个工作方式是在本地用第三 Vision 先进行了预处理，把它变成了一些比较压缩或者什么这样的内容出来。对，而这个 GPT 4o 的话，至少从我们现在看到的版本，还是直接都扔回服务器去了，它并没有本地模型出来。它没有本地模型，它只能去服务器，哪怕是截图，它也要去服务器。它说的是一帧一帧图片嘛 ，frame 嘛。是，它肯定不会把视频流扔上去的，可能是一帧一帧的图片，连续的。它的模型肯定优化能够处理连续图片的能力嘛。嗯，对。这一次我在微软的 MS Build 大会上还看到了一个很奇怪的东西，就是他让这个 Recode 去帮他打游戏。那对，去这次在他头一天演示就看到了，不是，他是用的 Copilot 让他去打游戏。其实他就在看嘛。是因为我们知道 Windows 里头有一个东西叫 DirectX， 它是利用 NVIDIA 或者利用这种特殊的驱动，然后整个的 GPU 的东西进行一个封装了以后，让它可以进行高效率的输出。对。那么它等于是可以把这部分截下来了。像我们以前写程序最讨厌截屏，就是截这个 DirectX 处理过的这个屏幕。对，我觉得现代游戏机做的功能啊 ，PS5 上面你随时它一直都在录屏啊，是 5 是吧？你可以随时保存你过去多长时间的画面。它其实它的 GPU 是有有一块模块专门去负责把过去的画面存下来，写在高速磁盘上的。它这个 DirectX 就有这个功能嘛 ，NVIDIA 显卡也有这个功能，你可以用 GPU 硬件加速之后，它就非常快的速度，不占用任何 CPU 周期的方式来跟你做视频流了。对，那么永远有 shadow 在看你的屏幕是吧？影子。是是是，嗯。但在这样的情况下的话，如果你不是做操作系统的，其实处理这个问题就很麻烦。嗯，对，它这个东西呢，演示出来的时候，如果说它用 Fi 在本地来做处理，它隔一段时间截几帧也没问题，看的屏幕画面。怎么玩这个游戏，因为它能连续的好处就是说，连续的作用就是它能够记住上一帧处理的内容，然后下一帧来根据上一帧内容再来判断我应该怎么去连续的说这个事情。它的 context 是连续的，而不是一帧一帧和上一帧没关系的，所以它这样子就能够判定你一段时间内的这个画面哦，你在做什么，应该怎么做，对不对？它能够 predict 未来你应该怎么做，是吧？这个是基本 AI 要做的事情嘛，看过去帮你预言未来。所以说打游戏只是一方面嘛，但是它演示这个比较出效果，但是它打 Minecraft 是吧？是因为那也是他们家的，肥水不流外人田。对对 对, 对，这个很有用的。如果说以后 Xbox 里面都集成这功能的时候，按上的 Xbox Game 按钮，这里怎么玩，啪出来 AI 告诉你。是是是，但我估计真到那一步的话，整个的游戏设计需要重新设计了。对，如果说真的有 AI 能够做这样子，他们可以把 AI 变成一种第三人称旁观视角来设计游戏了。是是是，你就相当于是以前。我记得我们去讲说咱们做游戏的时候，为什么即时战略游戏最后没了，对吧？就是像红警啊，像这个星际啊，星际大概是10几-20年前的游戏了，说最后再也不更新了，说为什么？因为它的游戏复杂度上升了以后，最后进入电竞模式，普通人没法接受这个东西了。对，所以现在我们使用的什么 SLG 什么的，都是把这个即时战略的其中的一个侧面切下来去玩了。对对，你把完整的 SLG 就是普通人已经完全无法接受了。但是如果我们可以跟 AI 配合起来一起玩的话，也许我们依然可以享受到这个即时战略的乐趣。对啊，是啊，对 AI 之前在练习的时候 ，DeepMind 它就是 Alpha Star 嘛 ，Alpha Star 就是打星际争霸的，是，对，打星际争霸的。现在可能团队被这种维护的东西了，之前做的可以打到前三，是啊，嗯，但是打不到第一名。OK， 那么给我们还留了点希望哈、啊。对，但我觉得前不用前三，大概前100就已经超出正常人类范围了。那差太多了，我打死我来到天梯榜上都不是人，我打跑了。是。那么他们现在呢，在本机上就是 Windows 叫 Copilot 加 PC 嘛，他在本机上集成了第三 Vision， 据说是在本机上挂的 PyTorch。PyTorch 算了。对。我倒没有这个，我就没怎么研究了，我挂什么我就不清楚了啊。OK， 了解。对 ，Phi 三 Vision 是据说是挂了。我现在去找到的呢，只能找到 Phi 三的这个开源版本 ，Phi 三 Vision 的开源版本我没找到，还没开放吧？估计还等一下。还没开放出来，对，是我等它 Phi 三 Vision 开出来，可以拿下来挂到 Olama 上去玩刷一下了。对对对，因为本地模型一般都会开源嘛，因为它本身就要装在这个本机上面。开放使用应该叫。开放使用，你可以任意使用它。
那么从你现在在加拿大的角度上说，你用过这个 MS Office 加那个 Copilot 这个东西用过没有？我用啊，我旁边就是的，我旁边我有两台，我现在正在我在用 Mac 跟你连接 MacBook 是吧，旁边放了一台 Linewell 的戴尔的这个 game PC 是吧，我有时候打游戏嘛，这个上面就是 Windows， 我还是蛮喜欢用 Windows， 现在可以对打游戏好吗？是。另外一块呢，我这边我装的是 Windows 11 Pro 11、因为当时我买的时候它就配的是一个11、这个新换的，我每隔几年就要换一台的 Linewell。 对，我上面呢已经升级了 Copilot， 但是我觉得这个 Copilot 没什么用啊。现在的机跟打开有什么区别啊？而且它绑在里面，它也没法在本地做一些和操作系统深层次的互动，没有，没法。因为去年这个叫做 Microsoft Copilot 发布的时候，大家很震惊啊。对，是很震惊。Windows 版的 Copilot 很震惊，你想帮你来查查文件系统硬盘有多大，还剩多少文件啊？这个东西没什么意义啊！我打字问这个事情，和我打开一个图标和干这个事情有什么意义呢？没区别啊！刚才去年展示了这个 Copilot 加 Office， 我也觉得挺震惊的。Office 是有区域的 ，Office 我还没，因为我用 Windows， 但是我不用 Office，所以说我没有感觉到 Office 里面的 Copilot， 因为我用了 Google 的 Workspace。Workspace 里面呢，加拿大它是没有完全开放的 ，Gmail 是开放的 ，Google 是在加拿大这边开放，这东西很慢的，因为加拿大 Google 是在加拿大分公司的，加拿大跟欧盟一样，它有公民隐私法案的，它估计得拿到一些 proof 才能够正式的进到这个市场里面来采集这个数据，特别是 Office 软件，对，跟欧盟一样嘛，这个 regulator 太多的国家，但是它这个我用了 Gmail 里面的，帮你自动回邮件啊，帮你自动改进邮件啊，这个很方便。Office 里面呢，它现在它叫做 sidebar 嘛，叫 side 旁边放的一个，你做任何文档的时候，你可以旁边去问它，帮你自动化的完成一些文档的功能，就是你想写东西要改的时候，旁边去说我要怎么改，那边就生成好了，把它拷过来就好了，是这样子。Windows Copilot 也是一样的，永远有个小助理在你的旁边，你不清楚的时候你问他就好了，他可以把你当前的工作状态里面的文档结构去帮你处理了，就是这样的功能。Gmail 呢，它跟下半年会升级一下邮件摘要，现在还没有。我记得当时 Google 的发布会上演示的是很多家长最烦的是学校太多邮件，我们一样的，学校各种邮件都告诉你们老师小孩什么情况，就一封封看也很麻烦，有时候他会发到小孩邮箱里面去，因为自己都有自己的邮箱嘛，然后他自己也不看，对吧？我们继续怎么办呢？来演示了一下，直接告诉你学校有什么关键的信息，跟我做一个摘要就出来了，这很方便。我觉得你们落后了，我们这儿都是家长微信群。对，没有没有，这个好像学校不怎么跟家长去直接沟通，所以说他也不许家长去做任何关于 homework 的事情，没有。你可以就是你把小孩放到学校，你可以不用管。对于公校来说更是这样子的，他所有的东西都在学校里完成，也没有家庭作业。我们经常被什么？我们叫家长微信群接龙。什么意思呢？他比如说我今天发了一通知，所有看到这个通知的人呢，请在他后边写谁看到了，最后老师会看谁没有回这个东西。对，但没有这个我感触挺深刻的，这样挺好的，就帮你做了隔离了，叫小孩是学校的事情，对不对？除非你小孩有什么问题，学校很正式，我给你发个邮件要请家长，否则一般都不会沟通，或者要不就表扬你小孩，要不就是请家长。好吧，平时就没有什么沟通了，可能在低年级会有。低年级特别小的时候，幼儿园啊 ，kindergarten 啊，和一二年级的时候，他会把每天教室里面的一些私校才有，公校是没有的。私校沟通比较多，私校会有一个软件把你的东西发电子邮件给你，小孩今天照片啊什么东西，他做什么 work， 他也只是说给你看了，不需要你给反馈，也不需要你给家长，没有任何压力。那现在小一点的小孩是可以直接看直播的，家长可以点学校的直播平台看你们家孩子在干嘛？那没有，那有隐私问题，对。但是我们这边在托儿所才有，托儿所才有，是，对。那你觉得像 MS Office 跟 Google Workspace， 它等于一个是加的 Copilot 的，一个加的 Gemini 嘛？他们之间的竞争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态势呢？因为这两个东西在国内都使不了，所以我们完全无感。我觉得两个就是不同公司的完全一样的产品。微软的 Copilot 是一套品牌，就是自动化的品牌 AI Copilot， 它的封面上那个叫 Copilot， 它的那个 Edge 浏览器也叫 Copilot 是吧 ？Office 也 Copilot， 最开始发布的那个 GitHub Copilot 对不对？写代码的，它 Copilot 从之前的伴侣的形式，就是帮你一块来协作完成工作。它现在这一次发了一个很重要的功能，叫 Copilot 变 Agent， 对，变成 Agent 了，对，就变成它变代理，它就更智能了，就更加自动化了。大家看到 ChatGPT 里面怎么演示下一版 ChatGPT 语音对话的方式帮你完成这些工作，帮我看文档，帮我自动做，下一版 Copilot 就是这样的，它叫 Copilot Automation 或者 Auto Copilot 这样子。我们把从之前的自动驾驶 L2 级别变成 L3 级别，
Google 也是 ，Google 在今年两次发布会上面都发了这一套叫 Agent 的系列嘛，就是 Agent 你的同事啊，你的员工，你的销售，你的客服，你的程序员，你的什么数据分析师，你的这个系统维护工程师一套，它有一个图我记得很清楚。现在是通过 Gemini 来做底层支撑，上面 Google 自己实现的应用了，把它 build 到自己的所有产品里面去。你看微软，它自己 build 到 Windows Office 是吧 ？Google 就是 build 到自己的 Workspace。Workspace 包括 Gmail 啊 ，build 到这个 Chrome 浏览器，发布了这个很酷的功能。相当于是它有一个整个 Gemini 的 agent 在 Chrome 浏览器里面，可以控制 Chrome 浏览器，让自动化完成工作啊。但后面你像比如说 Edge 这种东西，它底层也是 Chrome 的啊 ，Chroming 它是底层是 Chroming。那 Chroming 那就是以后比如说我们用 Edge 浏览器，没准里头挂的就是 Phi 3这样的一个小模型，对，里面就是这个小模型。我觉得接下来这些大模型，他们想要增强的能力，说自动化最重要的就是要有规划能力。和很好的推理能力，现在的模型没有什么 plan 能力的，都是通过这种我们叫做多级递归的方式，是吧？就递归的方式让它去分子任务的执行，它没法去做很长时间的 plan 跟 reasonable 的 plan， 像人类一样啊，会包括去自动化评估这个 plan 的执行效果都没有，现在都得靠人工编码来做嘛。以后我 GPT-5 出来之后，我就最开始就是 Sam 或者他们之前团队其他的人说，推理能增强之后就会强化 plan 能力，相当于有个小代理在里面。包括我上次跟那个 Anthropic 的他们的那个安全的，但是我们有直接面对面的交流，跟他们团队的人，他们讲了一下，实际上再强更强大的模型里面，他们会自动不知道是人为设计的还是自动涌现出来的像 engine 的这种能力，这玩意儿涌现也挺吓人的。对 ，engine 再玩的就是更强自我化涌现的。嗯，这可能他们没有说了，他们自己也不知道。这两天正好这个 Anthropic 不是在玩测试吗？神经元你可以改它，改它之后它搞了金门大桥是吧，金门大桥版的那个 cloud 特别好玩，可以去试一下。是 cloud 我们在国内实起来还是很麻烦，它封得非常严，加拿大用不了的。对，就 APP 没有，所以现在真的是全世界的 AI 基本上就是看美国了，剩下就是中国玩另外一套东西，我们现在在打价格战。还没到打价格战的时候。其实我倒是能够理解为什么打价格战，因为现在从语言大模型的角度上来说，基本上接近 GPT-4 以后吧，其实大家没有方向往前走。对，就再往后一步其实是要去做多模态，但是国内呢做多模态这一步又绕不过这个 GPU， 绕不过这个数据积累这一步，所以现在呢大家说既然前面那步走不通，我们就把这一步把它打穿，把语言这一步直接免费，像百度腾讯科大讯飞说我们免费了，你们上吧。对，它等于这样一旦免费了以后的话，它就可以在接近 GPT-4 水平的语言模型上让这个 A 直接涌现，大家就可以，反正你都是免费的嘛，我们就上 APP 就好了。对，你价格一低的时候就会有很多新东西出现了。对，就是价格低会产生推动，所以他们现在准备走这条路，逻辑上也是通的。既然你后边那一步一时半会儿还走不明白的话，咱就干脆把前面那步把所有的可想象的空间给它吃干净。嗯，对，是的，先卷起来，先卷到头。对，对，我觉得今年这一波可能对于头部的几家，比如像 Google 啊，那个是 OpenAI 和 Anthropic， 这三家是我认为的头部前三家，语言模型最好的三家。对，他们的竞争就多模态嘛。对，和 Agent 呢，肯定下一个版本的 Cloud 就出了，他们自己都说了，是这个能力他们必须得有的。对，是长程规划能力是。那后边我们要看看的。我觉得国内想要进一步往前走的话，还是要等拉玛什么时候出多模态端到端多模态的东西拿出来，我觉得国内的就又可以快速的前进一波了。就是传说好像有听到谣言说拉玛400多币的不开源了，是吗？因为 Mistral 的 Large 也不开源啊。开源对象是用啊，你得上 A100 啊，或者上 H100 机器才跑得动啊，不然跑对你挂不起来了嘛。跑不起来啊，开源主要是为了让，其实我觉得会分化啊，肯定也有会开源的，但是呢特别大参数规模的呢确实它也没法开源。你看之前 XAI 把这个 Grok 的那个 1.0 的一个超大的300多币扔出来，没人跑得动啊，所以这也没人玩这个东西。是是是。最终还是我觉得开源的意义在于终端上面，在 Edge 上面，在边缘上面。对。了解。那么从现在我们看 PC 上，就反正这两个阵营就大家竞争就好了，微软的 Office 加 Copilot 和谷歌的 Workspace 加 Gemini， 反正两边应该还是棋逢对手，现在看不出谁强谁弱来。对， OK， Mac 就费劲了， Mac 是费劲了。现在微软和谷歌竞争，因为他们两个领域非常像，可能它有全世界是吧，前三家云服务商嘛，亚马逊、微软、Google 嘛，亚马逊是最大的，对，但是微软的数据中心是最多的，
微软是因为它有很多企业需求，它服务数据中心最多的， Google 是数据中心最小的，但是 Google 单体数据中心规模最大。嗯，对，所以说他们两个很多领域是竞争的，从微软跟 Google 是云竞争，办公套件竞争是吧？微软的办公套件主打传统企业市场和那些 Windows 升上去那一部分、Google 的这个办公套件是打小企业、个人、学校啊，这两个方向有点不一样。他们还有什么竞争？现在就是模型 AI 嘛，对吧 ？AI 就是 AI 竞争嘛。Gemini 打 OpenAI 对，那么我们现在就讲到了三朵云了，这个就是云计算三大厂商：亚马逊、谷歌和微软。现在他们其实都在进行 AI 和大模型，叫 Model as a Service 的这种竞争。是的。可以这样理解吧，这个里面呢升级的最快的微软是走得很快的，对吧，微软是在这个里面部署最多的，因为微软里面有 OpenAI 嘛、所以说它很方便、另外一个呢可能在一些模型的支持效率上面 Google 是比较好的， Google 的模型谷歌上面应该都是 Gemini 吧，它还有但反正是谷歌是自己都是自己家的，除了没有 OpenAI 其他都有，实际上 Llama 什么这些东西都跑都有，都有 Google 上全部都有，这两个公司一个只有一个有 OpenAI 一个没有 OpenAI，就这个区别。OK， 谷歌上应该没有 Cloud 吧？谷歌上面是有 Cloud， 也不了有 Cloud。OK， 我记得是他好像投资 Cloud， 说这个最早投的是 Google 啊。对啊，它上面有 Cloud。然后后面才是亚马逊发现自己落后了，赶紧搞个大的了，搞它了。是，Google 那个时候是因为自己的亲儿子还不错了，Gemini看起来还不错，有长进了，是吧？就相当于这个保险就不用再加钱的嘛，所以。微软上面有 Cloud 吗？微软上面现在好像我不清楚，好像没有还。我印象里是没有的。对，微软上面我现在看到的就是除了 OpenAI， 微软自己的有一些开源的，就是 Llama 的东西都有。Llama 开源全部都有，对。对，是 Mistral， Mistral 实际上也是微软投资的，法国那个。对，是的，我知道。对，那个是有的。再往其他的，好像就没有再看到微软上面在跑什么其他模型。没有的，因为其他的这三个云计算实际上把头部的几个都分开的嘛，其实大家。开源的不止这三个云嘛，因为还有像 Grok 啊那些比较快的那个也没做吧，不是你们玩那些什么 Together 都可以，但是剩下的几个最重要的就是在第一梯队里面的这种闭源模型的使用，其实是很多企业最需要的嘛、这种高级推理能力，那么就基本上被因为这个战队问题被分开的嘛，是吧？对，你看 Topic 是因为有了 Google 和亚马逊投资，他的一部署。对 ，Topic 人特别搞笑，他跟我们说，你们要多用我们官方的 API， 用我们自己这样的所有的收入都算我们的。这样才能更好的支持我们做 AI 研究。但是其实我觉得这一点很纠结，因为最近在国内大降价的情况下，李开复跟王小川就跑出来说哎呀不要降价，还没到那个时候呢。但是其实甭管是任何一个包括 OpenAI 这样的厂商，我觉得他们都不太可能靠收 token 的钱让公司实现盈利。现在 OpenAI 肯定是没盈利的，投入太大了。对，一个模型公司，一个 research 背景的模型公司，研究机构，他要通过模型，他把模型放给大家用，就是为了想让 token 的钱能够供养自己，能够做研究，做得起。是啊、这是 Anthropic 的理想，因为我跟他们交流比较多，他们只有这一个想法。他说我并不是想把它极大规模商业化，我们也没有像 Sam Altman 那么大的野心，是吧？我就说我赚的这个钱能够支持我的研究团队，我百分之百把这个钱用在研究上去。我也不做其他的浪费我的算力的这种 C 端服务啊，什么服务啊，但是 C 端服务也得有，因为这要提高品牌知名度嘛。但是他不会去在这上面花太多的算力，所以说他们总是遮遮掩掩的，什么限制这种东西，而且还搞得很贵。我最讨厌是他们很贵，那唯一竞争力就是只有靠你的模型有特点，别人才会用。没有，我现在感觉他们是逻辑能力很强。对，因为我有一个任务，就是把咱们比如说今天聊天的内容做出字幕来，让他拿字幕去给我总结这个分段，再把这个字幕前面的时间戳打进去。这个过程呢 ，GPT 是搞不定的，因为它对于逻辑要求太高了。第二个是 Anthropic 的模型有一个特点，它对你的 instruction， 我们叫 prompt 嘛， instruction 注意力好像更加准一点。对对对对对。为什么他们会更准呢？因为注意力一个是一个预训练的问题，他们在预训练阶段里面就把他的什么 constitution 嘛，宪法 AI 的这个策略给做进去了。OK。一开始 AI 就是要遵循他这些东西的，然后在 alignment 又加强了一层，所以说他会很遵守你的提示词的。了解，这个我觉得还是很棒的。现在等于是我们的三朵云，谷歌上面是 Gemini 全线加上 Cloud 加上一些开源的模型，亚马逊呢基本上是 Cloud 加开源，亚马逊自己好像也有一些，但是我好像很少看到有谁用亚马逊自己家的模型。亚马逊模型不行。 对, 对，亚马逊你可以暂时认为是 Anthropic 吧，对，至少是它很大的一家、
微软是 OpenAI 加上自己的一些模型，加上 Mistral， 加上这个所有的开源模型在上面。对，我觉得这个反正手上都有重头戏嘛，都有自己独家的嘛。是 Google 独家 Gemini， Amazon 不能叫独家的 ，Anthropic 算是它的王牌吧。那还有微软 OpenAI 嘛，三家不是嘛？对，这个竞争，我觉得他们竞争越激烈，黄老板笑得越开心，是吧？那肯定的，大家都得买他们家东西。嗯，对。但是现在谷歌是自己去做 GPU 去了。微软呢自己也做了个 CPU， 但是它那个东西是一个128核心的 ARM 叫 Cobalt， 你还是要去配 AMD 或者是英伟达的 GPU 才能干活的。对，他们相当于做这两个公司实际上都在做就云计算公司嘛，他们的 CPU 主要是要协调任务嘛，所以他们必须得有自己的 CPU 架构让管理更多的集群嘛，让他们可以更高效的运作嘛。而且你看那个微软是和 AMD 合作的嘛，他们要来一块做这个挑战 NVIDIA 嘛，对不对？这次架构上也发了，把他们 AI 算力芯片给放到他的云计算中心里面去。对对，但是呢 NVIDIA 其实更牛逼嘛，直接跟微软进行 full stack 合作了，是吧？是全战略合作，把今年在 GTC 上面发的那一套架构，从他的这个 Blackwell 是吧，到他中间的 NIMS 就是运行 AI 的中间的智能体嘛，叫 NIMS、就是小容器跑各种 AI 应用的，给你封装起来，你直接调他的 NIMS、NIMS 还可以做 scale 扩展，最终这一套框架上面它就完全用微软的这一套 cloud 进行部署和实施。对，因为它最终它得需要，因为 NVIDIA 它不是它没有很多的 computer 计算中心嘛，它没有自己的，它都得依赖于这些公司去做，不然它自己要建计算中心，那它不是跟它的客户们产生竞争的嘛，对不对？ NVIDIA 现在是这个美股的唯一支撑了。对，唯一支撑，发了个图，唯一支撑2.5万亿美金。对，而且它其实是一家很轻的公司，自己没有什么重资产。对，它连它国家它数据中心都没有啊。是，生产也都是台积电在给它造，自己就是一个纯纯的 design house。对，所以它利润奇高啊。对啊，对，70%多，吓死人了，这利润。对，是是是，这个再高一点，快赶上茅台了，茅台大概90多。但是喝茅台的人毕竟还是没有买英伟达芯片的人多、哎、对，所以说英伟达的那个市值哪天到了全球第一，那表示我们正式进入 AI 时代了。会有这一天吗？有可能，有可能。对，其实咱们现在看到前面的甭管是微软、苹果、谷歌来说，在英伟达面前其实都是干脏活累活的。对，你需要雇几十万人，雇满了服务中心、数据中心，四处去给人做客户实施。那边是说我只管设计完了，然后给台积电完事了，生意跟我没关系了。对，他俩涨是市值第一，就是3.1万亿、3.2万亿、3.1万亿，微软是他这2.5万亿，差20%多。这个是一个很吓人的前景，因为现在甭管是谷歌、微软、亚马逊，包括三毛奥特曼，现在都惦记是把这段打破掉，打破不了。至少你现在从训练开始也是打破不了的，而且英伟达说了他要加速，每年都要出新的 GPU， 以后出 GPU 就跟大家升级操作系统一样，每年换、但你操作系统你可以很便宜的升级啊，你那个玩意儿好几万美金一块儿，你这个玩意儿 不能随便换啊，他就永远的吊着你的胃口嘛，今年你只能定这么多，没有了，我明年再出新的，比它性能更好、你再定新的。OK， 那只要是大家相信说我用更好的 GPU 更大的这个数据训练出来更大的模型，对，性能就能上升，只要大家一直信这个东西，对，它这个东西叫信仰不破，就接着往前走。对，是的，而且它马上拆股，拆到拆十是吧，一拆十现在1100就便宜了，继续买买买买，20%一下买上去了是吧。我觉得 NVIDIA 当市值是全球第一的时候，我们正式宣布，你可以看一下，我观察过过去50年，过去50年，美股差不多每隔10多年就会出现一家，先会出现一家这个公司变成市值第一，未来就会被这家公司给重新定义。谷歌当过吗？没有，谷歌从来没上去过，苹果当了很长时间。苹果是在2011年、2012年的时候当市值第一。我认为它最有利益的就是 iPhone 4发布，4发布才宣布移动互联网时代到来。首先。这个带宽 3G 起来了是吧，第二个 iPhone 4是很方便的嘛，完全改了嘛是吧，安装应用啊，应用开发环境都成熟了嘛。对，那个时候4年苹果市值第一，一直维持到今年。今年是被微软超过吗？对，微软超过了，微软其实再一次把这个夺回来，表示因为移动互联网之后最大的增长点实在是 cloud。微软把这个东西夺回来是表示我们现在正好是处于云计算的。但是微软是在什么时候夺过市值第一呢？
互联网泡沫，第一次互联网泡沫的时候、啊、他当过一段时间第一，再往前面就是 IBM 1970年代80年代、嗯、看看这个每次四十第一的时候 就相当于 是一次开启的时候，机会新机会开启个人的电脑 IBM PC 嘛，被 IBM 四十第一， Windows 操作系统 Web 1.0 全胜，微软第一，苹果第一，微软又把第一夺回来了，云计算时代、嗯，现在如果 NVIDIA 能够在今年或者说某个时候吧，就本身微软多赚两天，这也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角度。对对，这个我而且我觉得这角度挺准确的，这个就是全人类大家拿钱投票投出来的共识、嗯、而且那么就是我们现在微软的市值第一公司的宝座，你觉得可能也就是这一两年还能够待一待，再往后可能就不一定了，当大模型百花争鸣的时候，估计最后还是它的底层卖水的 Vidia 会爬上来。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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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我觉得当 Vidia 没法当市值第一的时候，就是 Skylo 失效的时候。对、嗯、，Skylo 失效的时候，那就是在还有五年吧。五年，我天！那如果是再做五年的话，嗯、我觉得到那个时候 ，AGI 或者是各种各样的端到端的多模态模型就已经很成熟了，很成熟了。对，到时候我们拿起智能手机的时候就可以玩出现在它演示的画面的效果，是吧？是，智能手机就能实现了。对，这一次发布会的话，我们看到 AMD 英伟达高通什么也都跑过来了。为了这次发布会有个意义啊，我觉得大家可以关注，如果大家关注技术和关注投资趋势的话、嗯、我觉得应该关注相当于是一次 PC 的复兴了。真的能复兴吗？叫 Age， 叫 Age， 不能叫 PC， 叫边缘时代，边缘计算，边缘计算的复兴，也不能叫 PC、嗯、因为说 PC 太窄了，因为其实微软在卖 Surface 也算是移动设备嘛，是吧？是，算是移动设备。然后 Surface 体验并不好，但是呢、嗯、这代表了一个方向，就大家都在做苹果四五年前做的这个事情，我们把所有 NLP 什么 GPU CPU 都做了一个大芯片里面去，在移动端上做这个东西呢，以后所有设备，高通也在做这个事情，英特尔也在做这个事情，对不对？大家都做这个事情，这个东西如果都这样做的时候，那我们很快本地算力就会提升。苹果做这个事情是苹果的硬件能力溢出，这公司硬件能力太牛逼了啊、嗯嗯！在终端上的，但是软件拖后腿，做出来没你做这么牛逼的时候 M3 M1 M2 M3 M4 你这上面最耗它 CPU GPU 的就是上面搞个 Adobe Premiere， 这没有什么需求了上面，对不对？那是因为之前没有 AI 这么吃算的东西嘛，那 M2 M3 M4 我的 GPU Core 打游戏是吧，多好玩是吧、嗯、我搞本地游戏是吧，游戏厂商不 care 它，对，不 care 它，你这个开发环境和你的 Metal 这个什么那个模型根本不靠谱的，而且你这设备也不适合打游戏，嗯，对，所以说根本就不是卖点，没有什么 buying 这个东西，所以说苹果是有一个超越时代的硬件水平，但是一个拖后腿的软件，它的苹果软件有个特点，体验很好，但是实际上在一些理念上现在是拖后腿的，应用上面，在应用上拖后腿、嗯、因为它没有让更先进更需要算力的东西进去，比如人工智能，它对，当然他也有不能这样说，苹果也有苹果做的很细腻的创新，对，你在上面那种图片编辑啊选照片啊 AI 都用的很好的，嗯，对，但是他就有点太呆的导向了，是吧，他的这个想象力没有像 OpenAI 一下微软这么粗犷的方式把它踢开、嗯、我就这样干，对，微软的风格就是这样，微软其实有时候干事也挺野蛮的，对，这个 Windows Copilot 我并没有，他上一版我认为他就是一个垃圾产品，他根本就没有想好要怎么去把它整合的很好，但是他就把它做了，他 marketing 也做了，嗯， Windows 一直都是这个风格，反正 marketing 先做了我都做上去了，一个功能全部都有，然后就是体验一团乱，但是苹果永远是体验优先，我要考虑到我的用户怎么去用它，他们会因为过度的体验负担导致一些创新没法实现，因为这一次微软发布的 PC 实际上用的是高通芯片，对，高通叫 X Elite 和 X Plus 这两个，对，那个还没出嘛，高通现在也是在做整个芯片嘛，我觉得所以说在 A 级复兴表示说除了苹果之外最好的标的就是高通了，你想想看，高通的需求，一个是在终端上面所有芯片都得用它，一个合体芯片，它专门给移动设备做的芯片，在智能头显上面，比如说 Oculus 是吧 ？Oculus 上面都是，因为苹果不会用别的芯片吧？苹果之外全是高通，苹果之外全是高通、嗯，正好因为手机市场的下滑嘛，一个 AI 概念出来了，好多小的智能设备，眼镜啊，什么头显啊，新的移动设备啊，新的智能手机、啊嗯、又会出现了，嗯，高通又是躺着赚钱，是。高通这一波应该是能够赚到，其他的这些芯片厂商像 MTK 或者其他的，因为国内还有几个大的芯片厂商都没戏，不行，只有高通可以，只有高通可以，高通有这个实力吧，对，是，而且高通我印象里是跟微软签了一个独家协议，对，它的 ARM PC 必须是要用高通的东西，对， ARM 架构嘛，对，可能 ARM 公司本身会受点益吧，对，
但是可能利润高一些还是高通，对，它毕竟是有产品嘛。嗯、是。那么在这个过程中，是不是英特尔和 AMD 的日子就会难过一些？他们也在转的，英特尔也在做这种整合芯片啊。但是它英特尔还是基于 X86 的嘛？嗯、哪天英特尔说我用 ARM 了、啊，这真是英特尔白干这么多年了，对对。英特尔现在在做代工企业，是，但他给人做芯片加工，是真惨，这混的这三十年河东，三十年河西，是吧 ？AMD 现在也是有同样的问题，因为他在 PC 上等于是原来 CPU 就赶不上英特尔 ，GPU 赶不上英伟达。那么现在如果转上这个 ARM 架构的话，这个事就会很麻烦。对，它会很麻烦，因为它是 X86 的。对，但是 AMD 实际上它的芯片在授权合作上面用的多。你看，像 Tesla 的车、嗯、游戏机啊，那些设备上，对，游戏机都是 Tesla 也是。因为我们的 PS5 这些都是 AMD 的、嗯、，Xbox 也是 AMD 的，对，都是 AMD 的。对，对。但是现在我们已经知道这个 PS6 是 ARM 的。还有 PS6 吗？还有玩 PS6 吗？会有的。说现在索尼已经说我们现在开始规划 ARM 芯片的 PS6 了。好吧，我觉得现在游戏有碰到点瓶颈了，对，这是玩不下去了，很多这是要不就追求 3A 是吧？体验一下，就是追 3A 嘛。对，追 3A 投看电影，然后这个游戏公司投入也高是吧？但是我觉得需要有一点转换的、嗯。是，我觉得他们也还是需要思考一下，在 AI 的辅助下，我们能不能去游戏怎么玩，操控一些更多的东西。就是原来可能靠人力操控不了的东西，是不是在 AI 的基础上可以去玩？是的。现在的 PC 也好，云也好，微软发布了这么多东西之后，你觉得像苹果、谷歌、亚马逊是不是会受到一定的打压？我觉得这是大家的标配。Amazon 在发布会嘛，就是大家没人理。什么时候？就是几天吧，好像在 LA 在哪的。已经完全泯然众生了哈。对对 对, 对，不过他一直 Amazon 的发布会都关注度不够的。一个比较宣传做得好的，最好是 Google 吧 ，IO 嘛、嗯，苹果第一嘛 ，Google 第二嘛，微软这两年才起来的嘛，嗯、对，是微软之前也没人管的，是、嗯，他们都是你有我有都得有，我觉得这是一个什么样子的变化呢？就是说这些云计算公司正在从上一代的围绕 CPU 的、围绕数据库的啊这一个围绕 CPU 时代的东西切换成围绕 GPU 时代的，从云计算公司变成算力公司，是做 computing 的这种公司全面升级。嗯嗯、相当于是本身这个云计算 AI 发展了一个瓶颈了，一下子 AI 就把这个产业又激活了，嗯 ，AI 重新给了他们新生，知道吧？他马上就要全部升级换代，发现之前的那些都不对了，要重新做。大家这个投入，因为你做那些之前的云计算，永远都是部署这些什么企业软件啊、做 SaaS 啊、高质量东西的，做的都是那些软件的工作，软件和人力还是分开的。等到了 AI 时代之后，软件跟人力就合体了，都是叫什么自动代理的、嗯、什么 agent 这些东西了。那么你要驱动 agent 的这种智能，那你的这个算力不是要之前的十倍百倍以上提升吗？很明显的这个投入才刚刚开始嘛。嗯，是，就是这几个平台里面都需要有，但是我感觉亚马逊确实动作最慢的，没有办法，一个电商公司，对对，有点困难，一个电商公司基因不一样，所以说这个里面动作最快的像是 Google 是的、嗯、Google 是有自己的 TPU 的，它 stack 它最全，这个是我觉得这个是比较好的。微软是有一个客户获取能力的，微软不过比是微软很 business 这公司。对，我们刚才也讲了这么多的开发者大会，今年我觉得还能够稍微期待一下的，也就是6月10号到14号的 WWDC， 就苹果的最值得期待的，最值得期待的。以后 AGAI 怎么做就看苹果这一波啊。苹果我估计如果开砸了就直接换人吧。快了，但至少他退休提上日程了。是是是是是，现在已经大家在给他选继任者了。对，嗯，我估计现在如果喊他退休，没准苹果股价能涨。哎，可能对。是，还有一个是九月份 Meta 还会开一个，因为去年叫 Meta Connect， 以前叫 Open，嗯、现在就叫连接、嗯。去年的话发了一堆 AR VR 的东西，不知道今年他们能发点什么。去年也发什么 AI？ 可能比如说 Llama 3400B。今年400B肯定是会之前要发的嘛，是吧？必须要发的嘛、嗯、夏天嘛。对，我们现在还是指望这个Meta能够发一个 Llama 3 Vision 出来。对， 有可能它400B 出来之后前面就会升级了，就会有 Vision 了。对对，如果是出一个开源的 Vision 版本出来的话，我估计这个中国的多模态大模型就又可以爆发一波了。是，那么你觉得我们因为是开发者大会嘛，开发者大会的话，对于创业者跟开发者，微软的这一次 MS Build 到底又指明了什么样的新方向呢？微软应该又会干掉很多这种围绕云计算周边做服务的公司吧？他自己把这个 Copilot 做了 Studio、嗯、是吧？
Copilot Studio， 你可以在里面去设计自己的 agent 嘛，是吧？连起来，这不是很多创业公司在做的事情吗？是，对不对？就是他做的嘛。对，其实 Google 也有，但是 Google 好像不叫这个名字。对，但是他也说要做一个 agent 设计的一个东西，但是还没有说特别清楚，可能年底会出来。至少微软很快很清晰展现了这个设计能力。我觉得这个东西很有用的，因为之前 OpenAI 一直在想，其实企业直接使用一下 ChatGPT 这种产品并不是这样子，因为 ChatGPT 还是很个人的用法，我个人聊个天是吧，一个 assistant 的，就是更加个人助理。你在企业里面用，那你真的得雇一个员工或者雇一个工作流进来，对对对，固定的去完成一些工作，比如说客服工作，比如说有些岗位优化，帮你来做发货什么这些东西，这种纯财务都纯自动化的。所以说我觉得企业需要的是 automation 自动化，你去 engine 的。企业很复杂的软件，它可以用这 agent 看着屏幕帮你自动完成。我现在企业上了这种是吧，可以看屏幕的这种 copilot 之后，我再用 copilot studio 去设计一些过程，把它拼接起来。比如说你的财务我要做什么处理，打开软件，哪怕是旧的软件没关系，它也还看得懂，它也能用，我就能够把所有的文档去完成一个需要一个初级的这种 worker knowledge worker 干的事情，而且会干得很好，而且效率很高，它就24小时不停地干，不停地干，而且不出错，只要你流程设计好，那么企业里面就会新增很多岗位，叫做 copilot 的 agent 的设计师，训练这种设计的人，那么企业就会消失很多岗位，初级的文员工作，初级的这种工作全部消失掉，未来两三年之内没有了，新生成的岗位就是这种设计师，就是像现在 prompt engineering 一样，是，对，而且他们可能会教这些 AI 怎么去用这些老旧的软件，是。嗯，所以最后的这个我们所说的皮氏词工程师，其实是一帮拿 Comfy UI 这种东西拖来拖去的人。对对，你比如你现在用 DeFi 也是一样的嘛。是。Comfy UI 用 Code 也是这么干。对对，是的，其实差不多吧。我觉得在 AGI 没有到达之前啊，其实 AGI 到达之后也得人类来干这个事情。你告诉你的目的，他给的也得自己设计，企业化是流程。可能到时候 Copilot 的 AI 会帮你来把它 tweak 的很准确。一块儿我们就能够一个人，以后可能很多部门，这个企业这个部门本来有十几个人的客服部门，以后只有一个人就好了，人类在里面设计这个流程，背锅负责就够了。因为印象里像加拿大这样的国家，很多类似这种 IT 维护都是外包的。对对，那么可能以后这些外包的 IT 维护公司，他们就要想一想说我到底能够多干些事情，还是被人干掉了。或者 IT 外包公司也变成这样的公司，他把员工呢换成自动化的，你还是包给他，是这样的，这样的，对，对，所以说我觉得现在很大的一点，大家在做这种完全事务和流程性的工作，真的没必要做。那么我现在看到这样的一个现象，就是云越来越强大，操作系统越来越强大，这种AI 助手越来越强大，那么以后这种很专项的这种应用，是不是空间就会越来越小？应用啊，我觉得可能很多东西都会变成一些领域专家，或者变成一些训练好的 AI， 它就是一个模型，或者说是一个套壳的模型。但是呢，你把它拿下来之后呢，它很简单，你跟它说，它就能够把你一个很专项的工作都做完。但是因为你刚才讲这个过程很简单嘛，那么这个过程很简单的话，你单独这种应用就卖不出钱去了。对，反正以后没有应用这个概念了，没有应用在这个概念，大家可能会去云计算公司里面去，就你像 DeFi 里面去是吧？是别人有一个这工作，我 copy 一个，是我的工作流调一下，我就可以干了。对，还要用它？对，不需要了。我要的是自动化结果嘛。所以最终交付结果的人会慢慢的，最终结果有意义，中间做工具的这些人可能意义就没有那么大了。对，是的，这个很残酷的变化。很残酷的变化，对，因为像我们原来都是惦记卖铲子的，现在给你个人，你用它吧。对对对，你现在就拿着尺就好了。这些普通人可能稍微训练一下，你都可以进行这种定制化的调整。对，是的。OK， 我们今天的话题聊得很广泛啊，而且挺有意义的话题，对，是。老范的节目越聊越深度了啊，我们可以再去等下面的 WWDC 和这个 Meta Connect 中间，如果再有一些重大的产品发布的话，我们可以再来沟通。OpenAI 自己会不会做一个这个，会去发布一些东西？肯定要发下一代模型啊，下一代模型，那不是公开的吗？昨天那哥们发写了个博客，也是同一个人写的。我们来研这个模型训练师，他说我们这个模型是去年年中2023年年中开始做的，这两个人负责，是名字叫做 Auto， 就是 Audio ML， 是。但我觉得他们家画的饼画的太多了，他这个一个一个坑都填一填。对，所以说嘛，现在还有一个核心研究团队没有了，应该是核心安全团队没有了，这个研究团队应该还在吧？
这个训练分成两部分，其实 alignment 是整个模型中很大的一部分， turning 后面的这个 instruction 只是后面的所有的人类正向学习都是 alignment、嗯、前面的 pre-training 可能不用，大架构不用他们，但是后面的所有的调整都是他们、嗯、如果说这个没有了，那我估计他们就还要再重新适应一下呗，这个过程。对，嗯，是有点，确实有点不想制造。我觉得也是他们前面牛吹的有点太多了。我们现在也可以看一看 Gilead 是不是又可以拉出一帮公司来再做一个像 Anthropic 这样的东西出来。我感觉 Gilead 不是一个想单独做公司的人，他可能会加入某一个组织吧，或加入个研究机构了。研究机构 OK、嗯、对，比如说马斯克那里。对，我觉得跟马斯克本来 OpenAI 就是马斯克拉他去的嘛。如果你们投票的时候把马斯克的薪水搞没了，那我觉得后边有乐子看了。不知道，反正我是投票要支持，这是马斯克的。嗯，那我们今天我们先到这里。好，后面我们应该还会有很多话题可以去沟通。好，那今天到这里，再见。